这老虎得把个家造罢了，什么能拖出来都拖出来。你说干，这一会儿功夫，我得收拾收拾。妈的妈的！啊！哎呦！哎呦！哇，好不好？河水哈，哎，这河水，你看这河水可真漂亮哈，流的。哎，不用补补，就搁这站看看就行，怎么还用补补？哎呀妈呀，还得把腿弄出去吗？哎呦，有两个鸭子在游泳呢，我的妈呀，我这想在我们家河边也养几个鸭子嘛哈，哎呀。哎，我们吃完饭了，吃了个面条，吃饱了，回家睡觉吧。早晨就走了，办完了回来了，嗯，还有旅游。啊，拜拜。啊，拜拜啊，拜拜啊，你和小鸭子们拜拜，和河水拜拜啊，嗯。啊，这啥呀？这些哈，啊，嗯，这些给你一个吧，好不好？你要不要一个？来，嗯，哎呦，送给你，谢谢。啊，一个行了，就一个就行，不用弄东西。哎呦，你这家伙，你这完了，这掐上瘾来了，这知道这个东西能掐下来，妈妈让掐下来啊！这哎呀妈呀，一个行了，再不想再弄了，再弄了都浪费了，就留着好看。嗯、妈妈，嗯啊，别弄，看看就行了。你这什么就行？哎，行了，不想再揪了，看看就行了，不能再揪了。你手里边有好几个了，这啊，这个也要开花哈、啊，这老蝴蝶也开花，这老蝴蝶开的是紫色花哈、啊，嗯，就开的是这种的。这种它开的是这种花，嗯，这个行了，这个给你看，这个是开的这种花，紫色的，漂亮吧？嗯，嗯，也漂亮的哈。嗯，没得啊，爸给爸爸看看。哎呀，给奶奶，嗯，啊，大哥现在爸爸，大哥现在没那你现在你没在队友呢。哼哼，嗯，爸爸抱抱你看看，爸爸抱抱你看看那个花朵，那，爸爸抱抱你上去看看那个花朵哈，看那花朵漂漂亮，哎呀。真漂亮呢，可它是要 all in 的，所以这么 OK 哟呢。呀呀，真漂亮呢，呀耶！阿达什么阿达？哎呀，这个小花朵真漂亮，你看看，那可怜娃哪卖娃？啊？啊？妈妈。哎哎，阿达啊，那上面也有啊哈啊，这个小花呀也是，每年吧不长叶子，先开花。看这花朵哇！嗯，是那谷米呢，真漂亮哈。哎呦哎呦，别动！哎呀，讲，嗯，这个是黄色的水仙花，这个心是个粉色的，就开败了。水仙花要结束了，我们要回家了。啊，回家，走回家。哎呦，哎呦。加油！加油！嗯，行行。啊，给爸爸，爸爸。加油！加油！这不用贴这个，不发烧，你贴这玩意儿干什么？闲得慌，他不发烧，他贴这玩意儿干什么？加！加油！不想贴了，哎，你不早回来，我这累了，我和他爸，我们俩躺着再睡一会儿。这老虎得把个家造罢了，什么能拖出来都拖出来。你说干，这一会儿功夫，我得收拾收拾。你看啊，这个推销铁也弄出来了哈，就弄上就贴头上去了，自己贴呀。啊，撕下来了，净浪费。这玩意儿等留着你咳嗽发烧的时候好贴，这不发烧贴它干啥？啊，行了，贴上了。哎呀，这俩这一大一小，你看都坐在地板上，你说，哎呀，哎，哎，嗯，嗯，当当当当当当，来。どこに来た？ハル。うん。うん。
刚才走的这地方，他爸向我稍微挡点路，他爸他说爸爸你啊记得意思让爸爸靠边，你碍事了。哦，你怎么又戴？你怎么就妈不是说不发烧不用戴那玩意儿，拿下来怎么非得戴上？等什么先发烧了再戴。好，拿下来吧。哎，毛西毛西，空班吗？毛西毛西，嗯，哪头哪里线路呢？嗯，那得啥去？啥？上去拉音的卡开的莫得那一种那有拉音。阿舅。嗯，拿走。好，我等会说，我说。嗯。那哎，哪点路挠？拿走。啊，哪点路挠？嘿嘿嘿嘿。高寒塔贝大挠。啊，塔贝大挠啊，莫哪点路挠啊？送那还要一马哈气机哦。那阿西达，阿西达到处路，有卡他家他们讲三级喊过来，莫看你一点一挠。啊？嗯，三级喊过来得一呢，几看个？嗯，还家做个听脱口老的呢，马的呢？他们家做个你一块哟呢？嗯，三级喊过来呢，我看你一块哟呢。拜拜。嗯。阿舅。嗯，走。嗨，家拜拜。拜拜。嗯。你等等，你哥哥还没说拜拜，你就挂了。刚才啥去哪条路？哪条路来人？这天来，哎，送那还有哪路呢？你看看这家伙，把积木都塞到裤腿里边哈，能拿出来吗？不能拿出来，不能拿出来，为什么塞进去？看看你塞的些，你说，你看看你都塞这么些东西搁里边干什么？就这么随，哎，就这么随便乱丢吗？你看看，你都弄这么一裤桶啊干什么？你都把你闲的慌，你真是闲的慌。一定要好好放一起，都放那个小桶里边。都放一起啊，还有一个这里边。那还有一个。就这么把脚拿出来，把脚放进去。就放把脚放里边哈，慢慢泡，不要拿出来把脚。别把裤子弄上去，就把裤腿弄死了。把裤腿弄上去，这裤腿放进去就死了。裤子，啊，对，好，这样好好泡哈，放在里边好好泡。这是下雨的，不用打。走，你出去了。不下雨，拿个雨伞干什么东西？等下雨再拿。这放着，好，走。哎，那水别把鞋弄湿了啊！里边有水，放起来，别把鞋弄湿了。哎呀，这两天这不上幼儿园，在家待了，我的妈呀，简直是要想命了，一天到晚了，花都开开了，哎呀妈呀，天气真暖和，真快啊，一天一个样，这花都开了呀，稀里呼噜的哈开着，啊，看看这花漂不漂亮，啊，是不是漂亮？嗯，